我开始了，我要讲快一点，我有很多，还有很多话要讲，这个很丰富的题目了，你们有兴趣就。为什么我能这样做？人类以前没有发现过，这人类啊，外国也是一样，大家都用农药，对不对？为什么？只有台湾有喷，你们知道西方的国家没有喷。我们的吃的习惯是一个盘子一个盘子一个盘子，妈妈给我吃是她先准备好放在我的桌子上，以后她不要考虑我肚子饿或是不饿，她是每天都一样的量，所以就给我七分饱，我们外国人吃是七八分饱，因为生下来她讨厌了，生下来的菜怎么处理他没有办法处理，所以从这个吃的习惯，我们从小的时候一直长大，吃完我的盘子以后用甜的，你不够吃，还是肚子饿了，所以你没有生的，生有什么？骨头，骨头了，他们送到那个厨房，一个干的，把它。跟搅碎机啊，骨头也没有，最多是妈妈准备的时候呢，有菜叶的黄掉或是果皮，我们拿到后面的后院子，院子里我们都有了，堆到旁边，因为这个不会臭嘛，让它烂掉嘛。有一年，一年大概有一堆，差不多五六个公斤，一整年由我们来浇花，就是这样，是我们没有这个喷的文化。台湾是相反的，我一来台湾，我第一次吃中国菜，我吃的七分饱、八分饱、九分饱、100%饱，我到了200%，还有菜，主人一直给我，我想吐，啊！我们的礼貌是不要生啊，不要生啊。你们这边礼貌要生啊，所以我吃的主人以为我没有吃饱，再给我再给我早给我，我吃到了最后想吐啊，文化不一样，第一个啊，第二个是台湾现在发财了有钱，我去吃喜酒到海霸王啊，我看那个量的，我们一桌吃不到一半，另外一半呢丢在一个黑色的垃圾袋，就要丢掉。我在那边说好喷好喷好喷，大家看我干嘛？说什么了你？对，吃饭的时候你不要讲喷了，习惯不一样啊。所以台湾人多，一天多少？整个台湾。16000吨，你们想一想，16000吨呢？我把这个丢在101，一个礼拜就满，好可怕啊！好可怕啊！现在政府处理没有1/10，这等一下我要讲，最后我要讲这个了啊，这个是喷，你们看着上面这个。我是从那个法鼓山金山那边离我的家20分钟，我就是拿那个，这个是苗出来了果树嘛，你看椰子科油莲什么，对不对？什么都有了，连筷子都有了啊，这个是果树，你们看这个是什么贝壳，这个是富吉渔港的海鲜的喷，我那边富吉渔港离我的家5分钟。对，对，啊，富吉渔港像今天呢，天气好了，一天差不多15吨。对，都是好东西。一直到前几年都是丢在海港口里面，所以味道很臭。
你欺负就养成在以后不准了、啊、那我开始收啊，我收少部分啊，差不多五分之一，以后政府不好意思自己来拿，这政府也不知道怎么处理了，那养猪不要这个贝壳太多了，什么都的养猪不吃海鲜了、啊、所以你看我这边我什么都有，我那边的路口那边有一个长角96的牛排馆，我有两个夫妻，因为前进来就离婚了，老孙跟太太离婚了，太太又开另外一个边界，又开了，现在我那边五六个那个牛排馆的盆，我每天去拿。上一个前过年前一个人打电话给我，他说你要不要牛角？我以为是面包，实际上是从那个非洲进来的牛角，那个长长的转转的那个，他进口这个，他摸一摸，又做那个模具抓杯了，摸一摸这个什么很漂亮难摸的啊，他过年前给我三顿也有过年后他给我四顿都是好东西。我的家，我那个红树林的对面有一个工厂啊，科技工厂，是做那个中药国鼎，做那个用那个牛樟子来做那个抗癌的中药，你们应该知道，他做广告做得很大，他每个礼拜给我差不多500公斤的牛樟子的杂，好香啊，哇，很好用啊，对，啊，那个醋，公园醋的工厂在淡水，他给我他的杂，我去拿他的杂，小米的杂，哇，好棒，好棒，我可以讲很久了哈。我什么都要，为什么我什么都要？如果我今天我去身体检查，以后呢，报告出来，我的抽血的血里面的报告说，我血里面没有铁这个矿物质的，严重不严重？严重啊，我贫血啊，所以我的医生啊，张医师的跟我很熟，他说哎片。你快要悄悄了，我就紧张，我开始吃铁。有没有用？这个是金属啊，有没有用？为什么没有用？我不能吸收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不能吸收中钢的铁，我能吸收什么铁？我们叫有机铁 ，organic mineral， 有机铁。所以等于是说，有机铁是一个细胞，细胞里面有铁，这个细胞是活的，我们只能吸收活着，不能吸收东西。好，如果等于是说，我们在大自然里面有一个工厂，把那个中钢的铁变成有机铁，这个工厂叫什么名字？细菌微生物，土壤里面那个细菌，它的特性是处理铁，它去拿一个分子一个 molecule 的铁抓到了，它要生一个细胞，里面有铁，它的材料不够，它最缺的材料是 sugar 糖分嘛，土壤里面没有糖分，它去哪里找？太糖的糖哪里来？甘蔗嘛，甘蔗的糖哪里来？太阳碰到叶子，你们小学三年级下学期的自然的课就有写这个，所以它碰到那个叶子里面那个 osmosis 变成糖分，所以糖分的那个甘蔗一直到最细的根都有糖分。所以那个细菌呢，它那个微生物，它去找小根、菜的根、树的根，他说：“请你交给我，我所需要的原料嘛，重要是糖分。
我会在你的旁边生一个细胞，有机铁。你需要有机铁是你的营养，你吃这个营养，我再生，我再生，我再生，每一次生过一个半小时变两个、四个、八个、十六个、三十二，每一个半小时加倍嘛。所以到了三天以后呢，这个小的微生物从它开始生细胞，在它的环境呢，有几十万只那个阴阳的有机铁的细胞。旁边有另外一个细菌，它特性不一样，它要生别的细胞。所以结论呢，重要是说一种微生物，一种细菌，一种营养。好，这个里面路上，我们台湾的路上，科学家现在说路上有多少不同的细菌微生物，1万到2万种，不要开玩笑了啊。现在你们连起来了，我这个里面可能有1万种不同的那个营养给我的菜啊，不是上几十个了，不是单零加了，是万种啊。这个海里面有多少？会不会 比路上的多？会，因为海是我们的路上的垃圾场，什么都留在海里面要处理，所以3万种到6万种的中间，吓死人。为什么我这么努力卖命去收垃圾？我不是收垃圾，我是去收营养。我这个里面有几万种不同的营养，要养它们，不要杀，要养。好，要养的基本的条件就是那个微生物的基本的条件，它要活下去，它需要什么？最重要它的营养是氮跟碳，你们叫氮气跟碳分嘛。地球开始都是这样 ，life 开始就是这样，氮跟碳。好，一个条件呢，任何一个微生物，它要吸收一个分子的氮，它需要30分的碳。才讲单碳比率30，啊，这个名字你们听过30 30 30啊。好，我现在我的盆里面，因为我有很多海鲜，很容易臭嘛，等于氮气很高。这边那个菜叶了，菜水出来了，你们放在厨房呢会很臭啊，这个氮气高嘛，所以我这边的单碳比率。平均起来是6到7，我要提高到30，我要加很多碳分。哇，你们要把我赶醉了，你要我倒下去啊，再给我6瓶，我还没有喝到2瓶。好，了解吗？我要养，所以碳分最多就是木屑嘛，它的氮碳比率800，稻壳600，稻草500，干叶子，树叶的干叶子是200，反正干的都可以了，都有碳。我在海边没有稻壳，差不多不种稻米了。我看最近几年他们种稻米，你们这边有福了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我是用木屑，家具工厂的，我就是拿木屑。我用我的山猫把它搬一搬，搬一搬混在一起嘛。以后呢，我用旁边已经开始发酵的，我就放进去一点点给它开始嘛，放种子嘛，细菌的种子嘛。以后呢，我拿出来，我拿出来，我就开始堆肥。这个是我堆肥场，从这边开始到那边，又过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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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到那边，堆肥，从这边进来，从那边出去。好，这个颜色不一样啊，他刚刚他们前一天进来了，
还没有开始发酵完，还没有开始发酵很多，所以没有黑，一发酵就黑了。好，所以我放进去的时候呢，好，以后我把它盖起来，用帆布盖起来，不要淋雨嘛，我要控制它的水。好，第二天我去，我是把帆布拿掉，以后我用高科技的，非常高科技的设备来量一量它的单碳比率，对不对？是第一个动作，有没有味道？臭的话是氮气太高，木屑不够。如果没有味道，没有臭味，有没有可能木屑太多？有可能，所以我用这个温度计，小的温度计，把它插进去，60公分深嘛，把它插进去，温度就上来了。第一天要3度，20度以上 C， 所以现在我们海边是20度，所以第二天要40度，平常现在都是50几度了。第一天50几度，一个礼拜以内会到80度。以后它会慢慢降下来，80度太高，很多微生物会死。微生物没有这么多，温度会跳下来，它会平均起来到72度，3个多月。好，所以第一个条件是单碳比率对。第二个条件呢，微生物需要氧气为了长，所以过1-2个礼拜，1个半礼拜，它的氧气都少了。所以我要反对给他氧气，所以我用三毛给他拌，给他氧气。第三，他需要湿气，跟那个花跟那个植物一样，他需要水，太干的话浇水。所以这样我规规矩矩的做了3个多月，温度72度，3个月以后，有一天温度会开始降下来。1个礼拜你会到50度以下，它就发酵完了，是好的肥料来利用它。另外一个注意，我是坐在铁盘里面，这边高，这边低，这边高，后面低，是在斜的，两个方向斜的，所以拆水会流出来到这边的角落，角落那边的一个洞，一个小的过滤器。以后冻的是到一个水塔埋在地下，一吨的水塔，以后它满的时候，我把它用深水马达把它打上来，放在我的发酵桶里面一吨。我加糖分，以后我加空气，以后呢，打砰砰砰砰，你看那个氧气砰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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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砰，3个多礼拜。味道，酒的味道出来了，酒的味道是发酵完了，所以我用酒浇我的菜，我的菜才好吃。好，所以你们看呢，我这边一桶1000公升，稀水100倍，10万公升，够浇一甲地1个月的肥料，菜的肥料，一甲地。非常营养 ，OK， 好，继续下去。我的农场这个时候一个 house， 我那边的我1分地有 house 有温室，我留另外5分地不用 house， 因为外面的菜比较好吃，也不怕虫。我用 house， 因为它有布嘛，它有塑胶布嘛，挡雨，海边那边雨很大，尤其是最近5个月了。不得了，外面的菜没办法长，因为它被雨打，一直打，都烂掉嘛。所以我在这个里面，我先改良土，我放很多有机肥，那个土，我1分地我放70吨，改良土，20吨，以后了我改良土，有7-8年都不要再加了，它就够了。有机这就够了，每个月只是加一肥，你们看这边湿湿的，就是一肥刚刚加，所以我收菜，比如说这边比如说这个菜收完了，我就翻土到30公分，
因为我叫一菲，一菲是叫什么？我家微生物嘛。我们农业要从微生物来看，现在不是从化学了。我家微生物，我在那边等三天，三天发生什么事情？每一个半小时，那个微生物生一个微生物，就是加倍加倍加倍。所以你上面的过一个礼拜，你上面的几个公分非常营养。我再反倒三十公分，中间都有微生物嘛。再等三天，让它生嘛。以后六天以后了，我里面三十公分都非常营养。所以我就是来，我自己培养苗。有我第一天、第七天、第十七天。好，你看第十七天的这一片是青江菜、荷叶白、小白菜、菠菜。一个特别是什么？没有野草。所以我不抓虫，我不拔野草，做点轻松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啊，这些都是我因为我的量少，我处理的量少，我的成本一吨两万，所以我拿140万放在土壤里面，放在土里面改良土，好，我要讲那个，我们要开始讲理论，没有多少时间了，啊 ，OK， 你看，哇，好，开灯好不好？可以开灯吗？好，当然了，等一下我有名片，这边可以拿。我要讲几个很特别的，不好意思，让我喝几口啤酒才可以讲下去了，比较有精神。对，啊，那个。两年前，陈武雄，你们知道是谁？现在了，农会主委到我的家来看农场，我请他来，有很多事情要跟他谈，要改规矩嘛。他给我两个小时来吃喷菜，喷做的菜，对不对？我用这个名字，因为我是特别的。他跟他太太来。跟一个副主委，我们一个朋友了，我亲戚，经过他才来嘛，啊，所以吃了两个小时以后呢，觉得不得了，从来没吃过这么好吃的菜，9个有机蔬菜的，一边吃一边谈，谈到晚上11点钟，本来给我两个小时，留下来11个小时。有走以前呢，我把他赶走，我说我要睡觉，我明天早上3点半要起床，我剩下来不到3个小时了，我把他赶走了。他走的时候，他跟我讲，他被雷电到，他没有想到有机农业会这样好。你看他是一个老，你们讲什么老，非常了解，他一直做农业嘛。以前在松石鱼，他是厅长，农业厅的厅长，又做主委什么，也是学那个农业经济跟那个李登辉嘛。为什么一个专家被电到？他没有想到这个新的农业有这么好。好，我不要讲细节，我要讲两个。他被昏倒了。我们用我们的育肥去种秋冬的那个稻米，我们的稻米的区域的用我们的肥料一体肥料都没有那个福索罗，都没有，所以福索罗是台湾的农业的最大的问题，从外国来嘛，又没有办法，所以主委是说我们花了几千亿的来研究。怎么可以处理福索罗都没有任何一个结果，所以你有解决吗？我跟他讲，我说我怎么会解决，
我不知道 我怎么会觉得的问题，我不知道有问题的问题，你懂我的意思，我不知道有这个事啊，就是没有复苏了，我这个我知道。好，另外一个事情，他跟我讲说你那边的土壤会有非常多的重金属，因为他看我的堆肥里面很多贝壳，贝壳是从台湾的海下来嘛，富基渔港啊，有贝壳里面可以吸很多重金属嘛，我累积了八年应该有非常多重金属，所以他说你有没有考虑过这个，我说我没有去分析，可是我知道一个事情，是那个日本人从福冈福冈农会来看我的菜，有带我的菜去分析，以后跟我讲我的菜是唯一个全世界唯一一个没有重金属，我的菜没有重金属，土有没有我不知道。啊，他派第二天他派那个农事所，台中的农台中农事所的专家都是博士来测量测量看一看，一个礼拜以后他们给我报告，他们分析六个重金属，三个重金属 ND non-detectable 设备量不出来，等于没有0%，另外三个最多是 zinc 锌嘛，为什么台湾的锌多，因为分化炉太多从烟囱那边出来嘛，所以我的 zinc 的浓度按照他们农会会能接受这个农场的 ppm 的浓度，我不到1%，我是0.9%，另外一个0.6%，另外一个0.4%，等于没有。这个是两年前的事情，农事说我每几个月联络，说你们有没有研究出来，他说不知道，为什么不知道到哪里去，十几个博士研究不出来。我可以讲很多，好的，健康的不得了，如果你有一个菜它能抵抗它的病，它对病最大的病是什么，被虫吃嘛，如果它能健康它最大的病，它会帮你健康嘛，你的病嘛，对不对，如果它不能健康你吃它干嘛，它自己不营养，它自己不健康，你吃它它会帮你的忙吗，现在台湾是这个问题，大家吃还是生病，我其实一大堆环境的问题，现在比我聪明，比我了解了，就是要吃健康你才会健康。我这个人现在72岁，每天喝半箱到一箱啤酒，对不对，以后我去做农场，因为我不吃药啊，就是这样下去嘛，这样下去都没有问题啊，我不叫没关系嘛，太太也是一样啊，小孩子也是一样啊，现在出来那个是一样啊，健康要吃得好。所以我这个地方在这个地方啊，为了台湾的将来，你们大概现在可以相信呢，是台湾的，我出来这些菜是啊，每一方面的是全世界最好的菜，最好的菜的原因就是喷的原因，只有大陆跟台湾有，中国人的社会有，不要讲大陆，我们讲台湾好了、啊、台湾有喷，一天16000吨的喷，最少主委跟环保署署长都觉得很保守，可能到20000多吨，每吨都堆肥，已经开始了，每一吨都堆肥，16000吨每天，一年我们会造成10000甲的有机农业的土地，跟我一样好的菜，10000甲。台湾现在的面积，农业的面积多大？84万。我已经到了84万，84分之一。10年，我到了1/8的面积，农业的面积。那个时候呢，你出来的菜多到一个程度，
八成外销到日本。我已经知道市场已经到我这边来，福岛干嘛也有别的来了。他们最需要最懂好的菜，日本人他最出好的价钱，他们会买，我们八成都卖出去给他，剩下来两成自己吃嘛。多到一个程度，2300万个人的人口，每一个人吃每天200公克的最好的菜，你看多大多少？外销到日本，外出口的价钱，我们会拿的一个经济，比现在任何那个高科技的经济的大，比那个台积电、那个神通、那个宏基什么都多，都是农业。最大的好处是什么？我是神通副总出来了，我们做个 PC 外销，我们台湾赚不到一成。谁赚钱 ？Bill Gates、NEC 的 Intel 什么都他们赚钱，啊？我们这个外销，我们有机蔬菜到日本，我们从我们的垃圾卖给日本高价，100%MIT。经济完全不一样。好，我们以前我带电脑进来台湾，现在台湾都不做了，都是跑到大陆。好，我现在带那个新的农业给台湾，大陆有没有办法抢？抢不过去。只有台湾有这么好的农业的环境。从我开始讲，日本人以为是最好的环境。环境是什么？我们这边的纬度，七八九月份呢，刚才跟牧师讲了，啊，那个太阳才90度，冲！我的天哪，再都是喜欢太阳啊，条件非常好啊，比南部比北部好，刚刚好台湾呢、啊。台湾的北部跟南部的气候不一样啊。北部比较喜欢北区国家的，南部比较属于那个南区国家。台湾两个都有，台湾有全东南亚最高的山，也是一样，高山有它的农业。你有最高的山是越高越好的苹果树，比如说越高越好，高丽菜多好，原住民在高丽菜什么，夏天都有了，这么好的环境。高山是给我们什么？最好的水。高山不可能没有水。尤其农业，因为那个土地很会吸水，用的水不多。我的农场里面呢，我早上浇1分钟的水，下午半分钟的水就够了。水不会流出去，就是在土里面，它会吸进去嘛。水不需要多少水。所以台湾高山是干净的水下来就够了，不会缺水，农业不会缺水啊，工业也可以用嘛，其他脏水都给他用嘛，好水给我们用啊。所以你看呢，这样出来10年，那个16000吨的喷，10年开始对飞，10年以后了，台湾的人口，对整个的人口20%是在农业，这个大人跟小孩子一样，等于一半以上的大人都在农业，因为经济跑到农业去，经济跑到农业，人口也跑到乡下，甚至白天的那个市场会看到很多美女，因为他们不要去台北上班。台湾最大的问题，农业上面那个80%农业的区，都是每一个农场面积平均起来是1/3，1/3很难做大量，不可能的。可是做有机农业最好，所以你会有80%的农业，等于是台湾六十万家。
小农场都种有机。现在他们 那边的种菜的话，平均起来一个月的收入不到20000块，谁都不做嘛。一对夫妻两个人收入不到10000块一个月，活不下去嘛。年轻人不要做这个，他们要去台北领3万块的钱，很多费用，可是比活下去嘛。如果他改到有机农业，平均起来他的收入一个月14万到16万，费用比较高，他口袋放10万好了。10万块比20000块是多5倍嘛。你分2个5万块的薪水一个人，你要去台北领3万块，或者你要到老爸的家领5万块，你要哪一个？一定是到老爸的家嘛。很简单的事情啊，以后健康啊，没有交通，没有要租房子了，就是钱都放在口袋里面呢、那边容易是养小孩子嘛。你看社会都会变啊，另外一个大的因素，大家会健康，一半以上的医院会倒闭了，以后呢医生会去收盘跟我一样啊。剩下来15分钟我还可以继续讲啊，可是我想应该有一个机会回答问题了啊，也没有问题，我还有6瓶要喝，慢慢来。哇，我先回答这个问题，你继续问好不好？我先回答这个盐的问题，好不好？可以啊。我不是讲那个海里面的10%是盐，4%到5%嘛。我的福记渔港的那个盆，海鲜的盆，有没有很多钠？很多。有没有很多钠？也有没有很多细菌可以处理钠？当然有啊，很多，可能几千种啊，可能10000种，不知道啊。所以这个菌进去我的土地里面，它在土地干嘛？它去找钠嘛，简单。它不找，找不到钠，它会死啊。所以我给它钠，它就去拿。所以我那边的，我一个新，我如果海边，我的农场呢，20年没有种。都是修根，那什么都种不起来啊！就是你们都知道海边，社会海边海峡都是台湾都是靠海啊。所以我第一次我是一个新的，比如说新的100坪，我改良土，我拌一拌，又会种菜，收成这个菜都不能吃，跟吃盐一样，鲜的不得了。它是在一次以内。把10几年的那个累积进来的那全部拿出来，所以我就是把它放回去堆肥嘛。我第二次种有一点咸，可是还可以吃。从第三个以后呢，都是正常的。可是我的菜都有自然的有机钠的味道，咸味我不必要加钠。
都有有更好吃，更好吃。所以你们看呢、啊？因为你有喷油、油剂、有洗碗，就是要从细菌来看呢、啊。细菌把那个土壤里面的那拿出来，因为你的菜更健康，你的我们没有那也会死。啊，菜也是一样，它需要拿这个养分，就给它嘛。可是不能撒盐呢、啊，都要有油剂呢。有没有回答？好，继续问。这个虫的是一个生态的平衡的一个因素。第一个事情是我们有机农业需要虫，刚才不是讲那个它的地下肥料对不对，所以大小都是一样啊。我是讲一个比方，不是我要讲不是虫，可是虫也是完全一样。我开始堆肥在我的家的前面的时候了，我要因为我里面有肉类有骨头有肉，我要靠近的话、啊、我要选鱼血，因为那边有蛇，白布蛇、眼睛蛇都有了，都是毒蛇了，那个绿的那个什么听什么的珍珠蛇都有了、啊、为什么有蛇？因为我有老鼠啊来吃肉啊。好，过这样开始的时候呢，过一个月以后发现呢，哎，我那边呢有三对的老鹰，冰箱只有一对，因为老鹰就是一对嘛，他就把别的赶走嘛，啊，我有三对，我觉得奇怪，我就想通了，哇，他们有这么多的吃，他们都来啊。有一天看到一个老鹰，吱吱又飞回去的时候，后面那个尾巴抓到一个蛇。所以过了一个月以后呢，我注意，哎，就一个老一堆老鹰。以后我继续注意，看不到蛇，也看不到老鼠，啊，平衡就下来了。还是有老鼠，还是有那个蛇，还是有老鹰，可是平衡的，这个很重要一个观念。所以对你的讲法，如果你喷农药，好虫跟坏虫都杀。所以比较强的平常是坏了王八蛋，啊，他比较有权利，黑道比我们乖乖的人的强得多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那个坏的虫，就是你讲那些的破坏的害我们的。他没有敌人，没有敌人，他都是多得很了，你受不了，你要喷农药，越喷越多，就是这样。如果你是正常的一个不喷农药，对吧？平衡回来，不好的虫还有，它有它的贡献，不要看不起它，要让你的菜。
自己去处理它，它也知道怎么做，要相信呢，并要给它好的营养，非常多营养。所以我是说，我用一个比方，那国语的能力不行了。今天我的小白菜看到毛毛虫，哦，这个是毛毛虫，怎么处理？好，他开他的食谱，基因里面的食谱嘛，学了几千万年了，都学得好好的。到毛毛虫，毛毛虫要做什么？哦，要先出味道，上网路，好。出味道是需要什么？这个，100种、200种、1000种的原料，不知道，味道都出来了啊！味道出来了，好，下一行是什么？哦，要去抵抗，要出汗，需要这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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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汗都出来了。基本的条件什么是什么？他需要什么应该都有。这个是什么？现在我们可能100、200年都研究不出来，因为这些的营养的大小是跟台积电一样的 nano size 纳米的大小，是负九次方，不容易研究了啊。可是有，为什么有？因为我的菜会抵抗虫，这是证明的结果嘛。没有别的嘛，你有一个结果，前面又有嘛，是什么？我现在先不知道，是一个新的农业，新的纳米农业越来越流行了。啊，还有没有别的问题？还有一点点，还有10分钟。他来过我的农场2、3次了。我的看法呢是，不管全世界是谁，你要赚钱，要养家，你要去做的工作是赚钱的多。好，你去当医生比去做老师的多，你做老师比去受乐事的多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说现在的，我跟你今天跟你们讲这个有机肥跟有机农业是非常大的一个金矿，一大堆人现在已经知道，大家跑这个方向，我最清楚那边，因为是什么钱吸引人家的，我要赚这个钱。好，现在是慢慢开始，这个行业还在妈妈的肚子里面，不急了，要先出生嘛，还没有来，出生以后让他去吸妈妈的奶嘛，啊，几个月了，又再开始爬一爬。你要他现在跑步吗？不可能嘛，他要先走路才可以跑嘛，所以这个要慢慢来，自动会发现的。不管政府什么进党的，什么那个国民党是什么党是什么人，都不管他们了，要让民众自己做他的事。民主国家都是这样，现在台湾也是一样，让那个民众，台湾的民众去赚这个钱，努力啊，就自动会出来了。因为到了最后，政府会在后面追，会在后面追。我是上个月，我去年我是
在那个佛伦社演讲，在里面有一个老头子要跟我谈，他那名片，台湾农药学会的理事长，他说我要改行，你帮我的忙，我要改行，因为他说十年以后台湾没有农药的世界，他自己知道啊，他是最清楚啊，所以台湾万岁，台湾国家。各位，咱大家有感谢无？有感心无？听懂我意思吗？非常感谢你了哈！我增援我们那个台北州长增援，六七年前就带我去他那里，我看了真的是非常感动，非常感动。他那时候已经快七十岁。他每天哦，逐工哦去栽盆，用卡车去栽盆，去台北市栽盆。我本来我种菜吼，我绝对无用农药，阿嘛无用肥料的。我本来就安，阮家本来就安尼，阮家的厨余从来无浪费。我自我细汉一直到大汉拢安尼，阮食的菜拢无，就绝对无农药的。吼、哦，啊去看的吼，感觉看伊种的菜吼。所以感觉足惊讶诶，吼、哦！敢若我小时候细汉的先弟，落水溪边咧种菜同款，阮落水溪边种菜吼，拢唔免农药，也唔免肥料诶，阮都用咱的水肥尔，水肥啊，咱古早种菜拢有水肥，啊个啊迄个湖水啊，落水溪湖水安尼尔，肥甲呢，迄鸡呢拢足水诶，拢好食啊！吼、哦，有菜啦，啥物菜拢大行拢足水，拢足，嘛无啥物虫害啊，吼、哦！啊！但是农业发展的结果，五六十年了，哦，到处拢农药，到处拢肥料，拢点都唔好。啊！我前初时种的，我迄伫桃园这个田有1100坪，我刚才差不多开发1-200坪哦。吼、哦！我迄伫土地已经40年无耕作，就是放伫遐咧用啊，就讲足有机。我的四周的遐农户伊咧种菜哦，足羡慕我迄块土地足清气，因为因菜拢种袂下，因为。化学肥料用伤济啊！哦，头先哦，你阿贵先，罗先生哦，伊讲将来化学农药会渐渐消失，必然的。伊这个研究这个物件，咱来甲推展甲全台湾去的时哦，自然迄个农药厂都爱关门啊，咱慢慢逼伊关门，伊自然都爱关门啊，哦。化学肥料嘛，自然咱都已经减少啊。大肥将来唔是要做迄款化学肥料，咱嘛禁止大肥去做迄个化学肥料。所以咱要恢复甲台湾，咱像60年前迄当阵啊呢，我们希望将来像那个 New Zealand 一样，没有化学工厂，没有化学肥料工厂，没有化学农药工厂，到这种程度也不进口这个东西。咱的后摆，咱的河川，咱的水沟，拢够。继续阁有鱼啊出来，有虾啊出来，后摆咱的子孙会当享受60年前咱咧享受的。60年，阮细汉囡仔时，阮后边阮厝头前的田沟都已经拢有鱼啦、虾啊啦、鱼啊啦、河流啦，啊水沟嘛拢会食哩啊，即摆水沟拢未食哩啊，啊嘛无田哩啊，吼，啊田都腐朽了，足济伊讲的，咱定来看腐朽了，哇，迄卵拢红红啊，伫田边吼，伫草啊顶上。腐朽的迄个卵啊，足济嘛，啊，但迄拢唔好啊，所以吼，我感觉咱的方针是正确的啦。咱一开始咱就强调讲，咱要发展台湾农业，就是有机农业的，吼、哦，啊，伊所做的就是真典范，吼、哦，典范的，伊是一个先驱，所以咱足欢喜讲，咱有这款的竞赛，大家鼓掌一下，足感谢。足甘心的啦！我当中去，至少我去遐3次。我为了要种迄个有机蔬菜吼，我嘛带阮姊啊吼，我同参阮二姐吼，拢合作咧种蔬菜。啊，所以先我带阮二姐去甲参观。阮二姐嘛足甘心的，
伊哦绝对我用农药的，伊讲吼人的健康就是爱食有机的物件，吼、哦，啊所以吼、哦、总讲一句啦吼，就是讲大家尽量去学习，咱少年的一定就爱看远，吼、哦，看远讲未来五年、十年、二十年、三十年，这个台湾变安怎？这当作若有机会去做农爱做，因为我即足少看是年轻人三十岁以下做田足少的啦，吼、哦，我伫庄卡咧做田，吼、哦。我做差不多，甲真差不多四加外啦，要四加三左右。我本来是要用将近五加，即摆是要做四加三。啊，大部分拢种树啊，有一部分种水果，嘛拢种有机的较济啦。我爱水果吼，伫开花了就绝对无喷药啊。啊，喷药是创啥？喷药是防止迄个芽长出来先吼，迄、那个蚂蚁会去食迄、那个，把迄个芽吃掉，吃掉伊，迄芽被吃掉以后就不长大了。所以当迄、那个芽在长大的时候要喷一些防止蚂蚁的药，其他水果呢，一旦开花了，所有的都拢无管啦，都拢免阁喷药啊。哦，火龙果真个足好食，哦，所以就是讲尽量爱食有机的物件，咱健康才会恢复。啊，这个民族才真强大，所以咱真欢喜，伊今日来甲咱现身说法，那么收获良多。哦，感谢你。谢谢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 好，起立，哎，今日，休困。